周杰伦十年前演唱会被翻书，性感伴舞群竟然有他，浓妆贴身狂跳。网惊，这是谁？ Angelababy 给周杰伦伴过舞。话题一出便让网友大吃一惊，纷纷表示从来没看过啊，就连周杰伦的粉丝都表示不懂。2003年，那个时候 Baby 还是个嫩模，转眼间已经14年了。从当年那性感火辣的嫩模，到今天成为黄晓明的老婆，这一路如诗如歌的进展，让所有的人都为他感到高兴。要说给杰伦伴舞这事儿，时间还真的倒回2007年，也就是10年之前。当时周杰伦在香港举行自己的演唱会， Baby 当时是为他唱的肖邦的夜曲时当伴舞。当时还有一种说法是杰伦亲自点的 Baby 上的台，当时 Baby 还非常年轻，舞台上的他穿着一个小巧的小吊带，下身皮短裤，一双马桶靴，显得特别的性感妩媚。当然了，人是不错的，但是整首曲子的舞蹈编排却真的没什么水准。除了各种搔首弄姿扭来扭去，就没有别的什么技术含量。那个时候正值各种巅峰时期的周杰伦只是简单站在中间，但是没人能懂为什么这么一首高雅的曲子弄这么个夜店风格的舞蹈。但是阿伦与 Baby 的交集并没有就此结束，上一点年龄的朋友都晓得当年有一个品牌的学生服装代言人就是周杰伦与张韶涵。来看看这张宣传海报，感觉 Baby 是来为张韶涵做绿叶的吗？来看一下这张图，你能找到那个是 Baby 吗？对了，不用怀疑，戴短发的那个就是。看这帅哥美女完美搭配就感觉舒服。说起来可能有很多人会问，当年周杰伦是大咖级人物，而 Baby 只是个小小的嫩模，他们是如何搭上的呢？其实在当时，阿伦相当于广告商，当年采访陈伟霆的时候，他表示是周杰伦点名要的 Baby 拍广告，而 Baby 男朋友就是陈伟霆。说起来这关系还真是有点别扭。恰巧的是啊，2013年 Baby 再次登上了周杰伦演唱会的舞台，两个人当时还非常浪漫地合唱了一首《忍着》。而此时的 Baby 已经不能同日而语，他已经与杨幂、倪妮、刘诗诗并称为影视界的四小花旦。 Baby 像当年也是周杰伦的铁粉，更是疯狂追求过他，曾经在微博上数次向阿伦表白。那几年 Baby 也在微博各种表白周杰伦，声称是周杰伦粉丝。就连去年怀着8个月身孕的 Baby 仍然挺着大肚子去看阿伦的演唱会。而当小海绵降生的时候，阿伦还送上了这样的祝福语：孩子算是听着我的歌长大，当天她怀孕入场，算是很好的胎教了。
都说男女之间没有真正的友谊，但是何炅与谢娜做到了，而杰伦与 Baby 也做到了，让我们一起祝福他们吧。喜欢这篇文章吗？立刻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